羊汤喝酒越喝越有。羊汤喝酒越喝越有。天天喝现在？天天喝。你回去没事在家喝？在家里喝。嗯。吃饭就喝。吃饭就喝。我看你喝了之后没啥事了，老师没喝醉过。没有。那天我领你俩去喝酒去。行。俺那天俺得喝一来，俺拿火，拿小火。房子来，俺挖上地瓜糊的鱼，俺上年子逮着鱼，那最逮最活的太好了。在哪个地方？在离恁那不远是吧？离恁家不远。啊？离恁家不远是吧？那个地方。哎，俺背着你了。河边上。哎。那可以，拍下那个可以。那是我带着酒去。天天那逮着是在那活着，太惯了啊。那个鱼是从哪里？那河里有鱼吗？啊？小鱼、大鱼都有。啊，可以。对，跟地瓜干就是一个厂。尝。多不了，你喝啥水？啊，你喝。2杯吧。2杯吧。啊？2杯水吧。尝。尝啥来？比这个酒好。比哪个酒啊？比羊肠好。哦。你看啊，还有羊肠，找到。哦，羊肠。哦。我就爱吃羊肠。那行。羊肚啊，羊肠。羊肚是吧？你怎么都喜欢吃好的？我也不喜欢吃羊肉。哦。偏向于羊杂。吃的羊肉不能。嗯。对，俺这两有劲，你反不是俺这当地的是吧？不是。我跟你们认识就是缘分。哎，好了。我认。连。给你买10块钱一包的影响你是吧？哎，那我领你玩一下。跟你玩一下行。你这离路离我家近，离我家有15。啊，15里路啊。那家旁边都有小河啊，有小河啊。哎，有小河。哦。离我家有80米。哦，就在那里呼鱼啊。哎。河边上。河沿在河沿上是吧？两一杯。这个多不小。肚子不大啊。 40来度。哦。2杯吧。对啊。那上花子。你妈看。要2杯。喝酒不买不还不钱。是啊。怎么样？这个就比我们老乡口感不一样。不一样。就是没炒辣椒。这1碗肉。1碗肉。都是肉。肉啊，杂羊肠。你我讲是能喝多少啊？当要是没事了，再能喝1斤多2斤是2斤。能喝2斤半。能喝2斤半。不能喝太多了，喝多了光醉。哦，喝2斤半可以了，别喝太多了，老醉。喝多了光醉。这俺这老头子牛啊，人不能干了。不能干了？你不是现在还很能干啊？你天天还出摊还做生意啊？哎，不有实木地的好。你还有实木地了？哎。哇，你没什么，你很好条件，不用搞了。你没有小妹是上我那个拉血。拉什么？拉小妹啊？拉小妹。哎，不拉你的。咱这还正好小地瓜一和太好了。行，在河边上是吧？哎。那个鱼从哪里来？鱼买啊？那个河边上那个鱼不得喝了吗？很容易吗？山上没有啊。很容易搞吗？容易吧？太容易搞。2分钟就搞定。那可以去。都喝的不会走了，喝太多了，保有香气。哇！谁带着水草过来学的，直接拉矿泉水。洗洗。拿着油，拿着醋。哦。你一去你就吃对了。对，我一去肯定是吃对了。你看这小羊肠，你看多少羊肠啊！不要吧？再来半杯吧。他的酒量好。
喝酒不抽烟，抽烟的时候不吃饭。喝完了以后再抽啊？哎，对的。嗯，对。习惯了。我上人家去做席，红事，红白喜事。嗯。收款28元了还。哦。微信。微信啊？哦，那边刚卖了个东西。过年的时候生意好是吧？过年前的时候卖好卖啊，盘子碗好卖啊。哎，好卖。嗯。我觉得你好像你现在这个就跟玩一样啊，就跟玩一样，卖就卖，不卖拉倒是吧？好像。拉倒。有时候还不出摊还。每天哎，有时不出摊。他这个。每天卖个，我天挣个30、50，背了80的，就够俺让人吃的。对。我不拼命，我不干了。我看着有时候你是的。除了喝酒就是玩。是喝酒就是玩。嗯。主要你。我领你玩去吧。行，领着我玩去。到那庄上那个荷叶上玩去。咱荷叶呼鱼去吗？呼鱼，荷叶上。你这拿酒？我拿酒比放。我没酒喝了。咱是在家。啊。你兄弟，我兄弟，咱都那个老家洗澡碗办着的，俺大款不下，俺老家是。对。山西大款不下。对。你别给我拉这个，对吧？嗯。咱是山西大款不下。